大家好，我们是行动佛殿佛光遍照环岛祈福的第29站哦，来到内埔，今年是猪年哦，2019年，祝大家诸事吉祥，平安健康。那我们这几天有诵经祈福哦，大家可以来除障静心哦。像昨天我们有拜忏，我们连续3天都有拜忏哦。那我下午呢，我是以大礼拜的方式来拜忏哦，我要忏罪我的往昔所造的诸恶业，那也想象我的爸爸妈妈、公公婆婆就跟在我的旁边一起来忏罪祈福，我希望他们可以身体健康、万事如意，也祝大家万事如意、一切吉祥。哎，这边年初一是太祖师准备下来了，屏东的吼行中出天，平安上师吼，在了尾给这边年初一给你吼年初二太家吼。我冲下来拜佛，来来拜佛，真欢喜，真快乐。哎，今年吼87岁嘞，哦，大家恭喜发财，猪年行太运，春太甜，哦，大家平安，哦，万事如意。太早冲下来拜佛，让我身体健康快乐。